要想蘸料调好吃，只要记住这首诗：碗中粗细辣椒粉，葱花蒜末是基本，花椒粉面也要放，芝麻增香不要忘，再加一勺小米辣，一勺热油把它炸，三勺生抽，一勺糖，两勺陈醋味悠长，一勺蚝油，半勺盐，一勺香油味更赞。学会这个调料汁，无论蘸啥都好吃。